如果你们家孩子经常啊，天气着凉了就老爱干这事儿啊，什么原因呢？啊，有寒了啊，着寒了，那么不要急于去止，是吧？去压，那么应该让它更厉害，往外走，从肺宝宝往外走，去排寒外出。同时教大家一招，来，啊，大拇指下横纹，啊，腕横纹，大拇指一侧这个地方啊，去按压，看它会不会疼。若疼，啊，就多按几下，啊，两边都按，啊，这个能起到很好的去帮助肺宝宝把寒排出去，可能会咳得更剧烈，然后就 OK 了啊。